羊先熟了，哇，感觉上来了个就是哥，那不挺好嘛，捞。啊<哇><哇>弟弟放点炭，好嘞。<Okay> 火锅拿上桌，我切点菜，嗯。 撒点香菜，味道美极了。来吧，开始吃吧。来，苏亚弟弟。哥，这羊蝎子真可以呢，又香又大。来，白菜弟弟。嗯、哎，哥，感觉上来了。哎、那不挺好吗？<laughs> 多吃点。嗯。 它里边还有那个骨髓、脊髓呢、嗯，啊！吃这个麻辣羊蝎子，冬天一下子暖和了。就是，嗯，好，嗯，够。 太香了！哎哎哎，别摸头发了啊！弟弟，你别摸你那个牛舔的发型了啊！你你说你吃羊肉油也摸，吃这个麻辣羊蝎子也摸，你那快变成麻辣头发了！多 <laughs> <laughs> 吃，嗯。